完蛋了，之前挑战的洗澡鱼版本的脆肉鲩已经无法满足我的好奇心了，我又想尝试一种全网还没人试过的养鱼方式。兄弟们，今天是利用不锈钢铁笼在溪流养鱼的第190天，老朋友应该都记得，在1个月前我尝试新的挑战，借鉴广东的脆肉鲩养殖方式，利用蚕豆养鱼，拉升洗澡鱼的价值，做了鲤鱼版本的脆肉鲩。在养脆肉鲤的过程中啊，我惊奇的发现吸食班竟然对蚕豆情有独钟。爱折腾的我突然有了新的想法，不如顺水推舟做个鱼情。他们既然那么爱吃，不如打造全网第一个吸食班版本的脆肉鲩。吸食班的话，我这3号水池里面就有很多，就是做起来很麻烦。每次只能做一点点，我计划拿2至3斤吸食班出来做这个试验，这么多应该差不多了吧？溪流的水质肯定比鱼池好，所以还是想养在户外。那这个时候肯定就需要一个像类似这样的小铁笼了。摆放的位置就选在不锈钢铁笼旁边吧，先清理掉底部凸起的大石头，然后就可以把铁笼摆正了。接下来给铁笼内部做个踩石台，要不然就类似这样，饵料通过空隙全都掉出去了。我们只需在底部铺设一块细网就 OK 了。看一下过水后的吸食班多有活力，还是发射的那种。原生缸养几条，别提多爽了。接下来把吸食班全都倒进去啊！我倒完才发现错了一步，忘记筛选个头了。有些小的通过空隙溜出去的，我估摸着起码要跑10几20条，真的大意了。开头就说过，吸食班对这种泡发的蚕豆情有独钟但吸食班的嘴巴很小，必须得用上机器搅碎。哇，好香啊！这蚕豆粘连性还是蛮不错的，直接可以捏成团。一开始喂的话，我们还是少放一些。新环境下，吸食班估计只有少量的开口。后面的观察也证实了这一点。最后一步，把铁笼封死，防止有小动物偷跑进来吃吸食班。我知道很多网友好奇，我喂了40天蚕豆的鲤鱼肉质咋样？接下来直接安排上。这个鲤鱼的颜色太漂亮了，我们拍个视频记录一下。这新换的华为手机拍视频就是清晰，信号也特别好，在户外都能上网。原本我是想换新款的，但一直买不到。然后我发现中国的二手华为特别划算，成色这么好的 Mate 30 Pro 才1700，这比新款少花了4000多，用的也是5G 麒麟芯片，省下来的钱我也在上面买了台华为笔记本电脑。转还是官方验二手平台，手机都有真人检测，只卖正品，所以这买二手也推荐大家选官方验过的。这颜色没得说乌黑又发黄，已经是正儿八经的冷水鱼了。今天我们用最简单的烹饪方式，直接水煮，期待它的肉质有所改观了。看有没有这种脆肉鲩的感觉，有一点点的感觉了，有一点点紧实的感觉。哇，好鲜，一点腥味都没有。当然了，蘸点小米辣，就味道更棒了。这个汤也别浪费啊，让这冷一下，汤差不多了。好鲜啊！然而7天后的一场洪水打破了我美好的期待，这不是妥妥的放牛吗？我承认这条溪流已经麻了。